反對派他們說要時代革命，你是要奪取他的政權，他跟你不共戴天的嘛，你去倒共產黨米，難道共產黨走過來摸一下你的頭，錫你兩口嗎？所以從那件事之後呢，我已經跟很多參與政治的朋友說，我說你要知道嚟緊係，好，翻到嚟係私對話，繼續係威威同施老闆嚟到傾下偈啦。施老闆歡迎你。係，大家好。我諗講下香港嘅選舉啦，最近都多好多新聞啦。首先就係32個泛民嘅有立法會議員啦等等啦，就都唔俾保釋啦。跟住咧，我就睇到咧，人大咧，即係有人建議咧，就話香港嘅選舉制度咧，即係我講緊係立法會嘅議席可能由70提議增加到90，或者係選特首嘅話由1200增加到1500人等等嚇，即係成個可能嘅選舉制度都會改變，究竟對香港有乜嘢意義啊？可唔可以請阿施老闆你分析一下？幾多人成為立法會議員有多少席啊，或者個選舉委員會由多少人組成啊，那些數字遊戲來的呢就沒有什麼大作用的。問題呢是香港的政治前途由什麼人去主導，由什麼人去話事、我跟一些所謂泛民的成員都有講過的了，我說你們現在走的路會越行越窄，你想著北京會給你們用這套東西去主導香港嗎？這個是不可能的事來的嘛，因為如果即是我們作為香港人都要分析去決定接下來香港可以行的路有幾多少選擇，這些選擇不是好似而家有啲政治，我覺得佢哋相對唔成熟嗰啲政客講，話世界應該如何如何嚇。咁、世界其實除咗由某啲理念去決定應該如何如何，其實係一個力量嘅較量嚟噶嘛嚇，即係應該如何咧係一種價值觀。你的價值觀覺得應該如何，另一些人的價值觀覺得應該跟你所說的個可能不一樣的如何，問誰的如何去影響實際的世界呢？其實是政治的較量的結果來的。我自己很早之前就講啦，香港的前景點樣發展，你不可以睇眼前，睇表象嚇。所以有啲話香港會點樣點樣，我話從80年代開始啊，中英的力量已經係逆轉咗噶啦。80年代開始有咩事呢？就係英國企圖跟中國討論香港的前途問題嘛，初初就是麥理浩上去談，拉尾就是戴卓爾上去談嘛，想用主權換治權，即是名義上給回中國，實際上英國繼續管，那鄧小平已經一早拒絕了他啦，那點解係可以拒絕佢呢？又唔見鴉片戰爭嘅時候，清朝拒絕英國呢，其實係力量嘅對比嚟㗎嘛。咁鴉片戰爭時候，清朝幾隻炮爛都頂唔順，咁唯有各地賠償去維持佢清朝繼續喺北京執政咯。如果唔係，英國佬可能推翻佢啊嘛，咁
所以当时不是应该如何，而是英国的力量大过清朝的力量，所以就由英国的方式去处理咯。咁八十年代距离而家成四十年噶啦，四十年前啊，中国已经可以唔使理英国嘅取态，行自己嘅取态。所以从嗰件事之后咧，我已经同好多参与政治嘅朋友讲咧，我话你要知道嚟紧系北京主导香港嘅发展。就不是趁西方的力量可以主导香港的发展，趁西方的力量在某一些时候好像掌控了大局，但是只是局部的短时间的掌控大局嘛。迟早北京是会出手扭转那个局面，因为整个力量对比已经改变了嘛。冇可能北京是容许香港的政府无论你民主产生的什么方式产生，去做一些跟北京上香港行的路背道而驰的嘛。这个是不可思议的，北京不会给你这样做的。这个是已经既成的事实来的，就是在这方就是那些激进派啊，在他们自己在这方面的努力呢，迟早是会碰壁要走回转头的。咁所以那时我说在你们的节目都有讲的，我说五项诉求是没有可能被你达至的嘛，现在最后当然没办法达至啦，咁反而会弄巧反拙的嘛。我自己看到呢，就是回归以来西方其实都一路是想借民主这个这样的理念呢去抗拒香港行中国安排发展的路嘛。中国其实原本是想香港有一定他能够主导下的民主，即是最初譬如他有选委会啦，跟住是想有提名委员会啦，选委会的时候就是他选委会控制多数能够选到他想选的特首嘛。提名委员会的时候呢，就叫做开放啲就在前面先揀咗先。揀咗佢可以接受嗰啲特首呢，就俾你一人一票选。其实係都俾香港人揸多啲 fit 㗎。即係当时佢哋话梁振英 A, 梁振英 B, 梁振英 C, 有咩好选啊，咁都起码有 ABC 选啦， ABC 之间有差异。ABC 他们都要争取香港人投票给他呢，他们的政策就会靠近香港人的需要，其实都是一种民主一种进步来的。但反对派不想给北京有机会做这场他们说是假民主的戏嘛，那要为难北京就说要搞公民提名嘛。公民提名根本不是基本法原本的构思。变成我说哇你这样搞迟早连既有的都没有，本来一人一票选特首多多少少都行近一步。但反对派当时的讲法呢，就是这个世界呢就一定要终极的方案，就不可以接受过度的转折的方案，宁愿一步到位他们要原理主义理想主义嘛。放弃了那个其实有进步的即是叫比之前有进步的方案，即是从他们这种取态呢，他们是即使
對香港有幫助他都不要，他們的存在就主要跟北京為難。那我說你這個跟北京為難會不會成功先？你就為難了他一段時期咯。啊，那這種做法呢，隨著中美的矛盾的激發，啊，北京看到，西方其實他在香港給幾多就是改革都沒有用，西方最終都會因為中國的崛起，中國對美國一個地位的威脅，中國自己發展的模式跟西方產生即是意識形態上的差異，都會跟中國對過不去的了。咁喺呢個情況下，咁中國覺得喺香港做乜都已經冇用啦，咁冇用啊，加上俾香港嘅即係將民主同愛國對立啊，民主就既攞嚟反共，亦都攞嚟抗中啊，又要提倡香港獨立、香港分離，咁呢啲咁嘅情況，佢覺得發展落去會越嚟越失控啊嘛，咁所以最後佢都要出手噶啦，嚇，咁所以而家咧就係，既然喺原有設計嗰個方案嚇，即係都得唔到落實嚇，即係北京設計嗰套方案有佢好多原先嘅構思噶嘛，又想俾台灣做示範咁啊。最后是被人搞到一锅泡，一啲价值都冇，咁你令到佢一啲价值都冇，咁佢亦都唔会再提供咁多方便啊，咁多自主嘅空间俾香港咯。所以而家其实係今日而家出现嘅嘢係过去嗰段时间反对派嗰种策略，過激的策略，不符合實際的策略的結果來的嘛。這些策略在推出的時候，我已經指出這些是對香港沒有好處，對反對派自己都沒有好處的。啊，現在就落到這樣的田地咯。所以你說什麼幾多席位啊，那個委員會幾多人啊，都是無關重要的。基本上就是北京呢就是不再容忍西方代理人主宰香港的命運咯。你对现在的反对派，虽然很多都现在是不尽保释，都有些保释出来，即你觉得他们今后的策略，你之前有些 advice 他们没有听到，现在有这样的下场，之后那条路你对他们有些什么的忠告呢？之后其实你看现在各个人都取态不同了。我之前都有讲反对派那些说参加革命的人实际上对革命认识很少的，等于新兵上战场，哇，初初操住唱住军歌的时候当然是意气风发啦，一去到战场哇，机关枪扫过嚟，隔篱嗰个攞低咗，成面打花晒，哇！佢即刻吓到濑尿啊，吓，只脚都冇力啊，企都企唔起啊，好多啲老兵都见过咗新兵咁嘅状况噶啦，咁所以而家你睇有啲都惊啊，去到最初都好强硬噶吓，咁去到真系觉得自己要。擔心會判刑啊，或者會判得重之後咧，話眼淚鼻涕都流埋啦。有啲係未拉佢已經走佬啦，嚇，咁所以變咗佢哋話要時代革命，我話有冇機會革命成功先？革命會成功咁先有人跟你噶嘛？你自己都冇革命嘅準備嚇，或者起碼冇。要抛头颅洒热血的准备，你讲什么革命啫？你做英雄的时候，
话传媒猛咁抬举你嘅时候，话你系飘飘然，话革命，话真系要坐牢，而家都坐少少牢啫嘛，吓、啊、咁已经系受唔用嗰扎咧，其实系佢冇资格参加革命嘅，咁有一扎要参加嘅，佢就要准备唔系以前咁样你去倒共产党米，唔通共产党行埋嚟摸下你嘅头，锡你两啖咩？吓、啊，咁佢你系要夺取佢嘅政权、哦，佢同你不共戴天噶啦嘛，啊，咁所以佢要与共产党同佢不共戴天咯。明白，咁即系将来嗰啲反对派条路点行啊？如果唔系咁激进嘅话，咁采取咩策略啊？咁嗱，我头先讲过，任何一个时空环境下，都唔系话你想做乜就可以做乜嘅。咁第一个咧就香港必然系中国嘅一部分噶啦。回归咗之后，你企图话要香港独立，或者香港唔受北京嘅意愿所主宰嘅话咧，呢、這个系做唔到嘅。啊，你如果要喺建制下，参与政治，咁你只能够用建制提供俾你嘅游戏规则啦。啊，咁嗰、那个游戏规则由边个嚟决定嘅咧？咪由人大嚟决定嘅咯。吓、啊，咁你要北京定松啲，你我之前讲有啲人哇，使唔使咁啊？咁你要北京定松啲，要北京相信你会识做先得噶。你处处同佢作对，佢咪越定越紧咯，吓、啊。咁呢个系你想喺政制下参与政制下嘅游戏，建制下嘅游戏，你要揾自己嘅空间咯。如果唔系，你话要明白，你就要翻。明白。因为你要在大陆革命成功呢，香港先由得你发展。如果香港还是共产党领导下的中国的一部分呢，香港革命就不会成功的。那他们又说要地区化、本土化、啊、那如果本土化呢，就没有办法影响北京的决定的。即是那时候占领中环的时候，我说你占领中南海就有用，占领中环是没有用的嘛。那所以如果还有小部分是想真的革命到底的，他就可能要回大陆上新山打游击开始咯。明白。其实真是 wise man。你是很有智慧，我希望大家，其实我们做了节目已经是年几的了，2019年开始，麻烦大家你看回之前施老板讲的东西，即是一步一步实现到，真的一步一步实现到，我觉得、啊、真的很有智慧。多谢你施老板，唔该晒。